这本是前几年是非常畅销的一本书。然后呢，它里面讲的就它主要是讲的这个21世纪就是一个全球化的世纪。实际上呢，它里面有讲到了这个10种的力量驱使的这种把世界推平。其中里面前面几个都跟跟那个一个跟政治有关，一个跟 Internet 有关，然后第二个也跟 software 有关。然后它有地方有提到2个地方提到，一个是 supply chain， 然后一个 insourcing。然后沃尔玛其实他就以沃尔玛做个典型例子，沃尔玛为什么成功？为什么其他企业没成功啊？沃尔玛成功，沃尔玛实际上就是一个供应链，它非常棒了，搞得非常非常好。实际上，沃尔玛的成功，实际上绝大部分取决于它的供应链的这个设计、它的运作。然后第二个 insourcing， 它以 UPS 为例子。其实你们如果买过 Toshiba 电脑的话，你们就会知道这样一个 business， 就是如果 Toshiba 的电脑坏了，你们直接可以 drop 在 UPS Store 里面，然后 UPS Store 直接可以把那个 laptop 直接运回我们的hub， 然后我们 hub 专门有 technician。然后做 inspect， 然后做 repair， 然后或者做 return， 所以说这个东西已经是 insourcing。suppose 这个 UPS 做 deliver company， 它不应该做这种事情，但是说现在的这种 value added service 以后，许多公司它就把这种服务都 outsourcing 给那些像这种logistic company 在做。这是一个简单例子，就是说 insourcing。然后就是说讲到一些全球化啦，所以说现在我们讲的 supply chain 已经变成一个 global supply chain。然后呢，这个 supply chain 呢已经非常非常长，然后非常非常复杂。这个长就是说，因为你像跨海啊这种东西，都非常原来就在美国国内的话，都从 ground transportation， 现在都要 air 啊，或者要 ocean 啊，或者要在 ground， 所以都是非常非常复杂。然后我就讲这样例子好了，我就讲怎么个复杂法。上礼拜不是 Apple 不是要说这个60天以后，他要把那个 iPad 推销到那个市场上面。大家有没有想想这个 logistics 怎么个运作方式？大家有没有概念？从它的设计到它的生产，它的运送，然后它到 market 手上，你们想想看，它大概一个过程是怎么样？有没有一些 idea？ 在美国设计，然后在中国啊，还有亚洲其他国家采购零件，然后在深圳做 assembly， 然后再运回美国。再运回美国。对。所以说这是个很复杂。比方说，他在这里设计，然后在这里做 procurement， 然后这里采购CPU 还好，然后 LCD 的 screen 也好，外观也好，他在世界各头，因为他不想让一个企业垄断所有的 technology， 一旦会把这些 technology 分散到不同的国家、不同的企业里面当中。所以可能 CPU 是从另外一个国家生产的 ，memory 从一个国家生产的，然后它的那个 LCD 的 screen 又从一个另外，然后它把这些都统筹运算好以后，统一运到中国或者深圳或者苏州，我一个装配厂里面去统一装配，然后再打包，然后再通过这种因为都比较时令性的东西，它再把这些东西空运到美国。然后在美国以后，把它我们叫 deconsolidate， 然后再运到美国的各个的 Apple Stores 啊，或者所有的 T-Mobile 啊什么东西去。实际上这个是一个相当复杂的一件事情。然后就是说这是一些这是一些 raw material supply 啊 manufacturer 啊，然后 distributor 啊 consumer 啊到 customer 到 consumer， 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一个过程。然后就是这种过程就是要去 manage， 然后呢，一般性企业来说，现在就是说企业的物流是一个企业的核心竞争力，因为之前在中国好像没有这个认识，因为原来中国一般性自己制造企业，他自己又做仓储又做运输。比如说你们在国内有没有听过第三方物流、第四方物流这种 term？里面就像 3PL 啊 4PL 啊，这是一种学术概念。实际上就是说，中国原始的时候，买家自己包的，把那个我们叫那个仓储运输都包掉了，那个叫第一方运输。就是说我比方说是第一百货公司，上海第一百货公司，他采购了，他自己有卡车有车队，他自己有仓库，他自己全包的。第一方，然后还有一个是买方，比方说我生产那个电视机的，
然后我自己有卡，我有车队，我把你送到店里面，第二方物流。第三方物流就是说外包，像UPS 外包，我把物流、仓储、运输我包给一家专职的公司去做的，那叫第三方物流，就是等于说我包给你做的，那叫第三方物流。还有一个第四方物流，现在就是说有第四方物流，说UPS 实际上我们 supply chain 已经在做第四方物流的东西，但实际上在世界上还没有真正意义上的第四方物流的公司。所谓第四方物流的概念，就是说这家公司虚拟的，它也没有在做仓储，它也没在实际上都在仓储，它也没在实际上在运送这东西，它也没实际上在做包装的东西。它也是通过它的这个平台去整合在市场上这些有单一功能的企业，把它整合起来，提供一个 integrated solution 给那些 customer， 然后他自己只不过通过整合 innovation integration 把这些。你像中国大大小小的这种单职的叫卡车运车公司啊、仓库报关公司啊那种东西，把它整合起来，然后提供一个 solution 给这种 customer， 那叫第四方物流，实际上也就是一个虚拟的一个物流公司。然后就是说，我们 UPS， 我想我只不过这里就是说以 UPS 为例，就是说看看UPS 作为一个国际性的这个物流公司，它是怎样管理那个 supply chain 的。实际上就是说，你们经常会听说那个叫 Goods Information Fund， 实际上这个就中国人翻成一个叫物流，一个叫信息流，一个叫资金流，这个三流。中国喜欢用流联，我对不对？都是用套装里面都用流，然后信息流、资金流、商流，什么联，那么流，这都学术上的东西。实际上我们用通俗的讲法就是3个 B。Move box， 我们第一个就是 move box， 那个搬箱；第二个 information move bytes， 那个 bit byte 001 bit 就是 information， 然后第三个就 move box， 就是把钱搬过 A 搬过去，就3 B。说简单的就是3个 B， 就是说 move box、move bytes、move box， 就3个 B。实际上就是说，中国大陆你们看文章的话，他就会讲叫物流、信息流、资金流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就是说。一个这个怎样的这么一整套的那个 supply chain 当中需要什么样的东西？然后当中有 international trade， 因为这个 globalization 的话，现在要一个international trade。刚刚那个 Aaron 他这个行当就是做 international trade 方面报关呐、货代啊那种 forwarding 这种东西。第二个就是 inventory management， 一个企业你要管理好它的你那个货存。如果你存了太多的话，你会对你的资金造成压力；如果你太少的话，你不能满足消费者的需要。所以这个说 inventory management， 然后有 order management， 然后你怎么管理这个单子，还有那个 information management， 然后 transportation。如果你东西要从 A 运到 B， 你当然涉及到一些 transportation， 或者用 truck 的或者用这种 package 的方式，都是 transportation。然后你要 facility management， 你怎么样管理好这样的仓库？